用手头的材料打造一台给力的空调，没想真的能吹出来凉风。小屋子没一会儿，温度就会慢慢降下来。运用半导体制冷片，虽然一面发热一面制冷，但只要散热给力，制冷就没问题。很多人可能会说，这相当于把空调的外机放到屋里一样。兄弟，制冷片和空调压缩机完全是两个东西。小编是用实实在在的东西亲自测试出来的。制冷片遵循能量守恒，这个没问题。但如果再放热面，再加一个散热风扇呢？散热风扇的能量和什么守恒呢？所以别光看制冷片，从头开始做这台小空调。首先找一节 PVC 管子，在 PVC 管子的上下都钻孔。一般来说，光底部钻孔就足够了。找一个圆形的塑料片，中间和4个角钻孔，使得4个角正好能安装 CPU 散热器的螺丝。找一个 CPU 的散热器和塑料片安装好。找一个半导体制冷片，制冷片的原理刚才已经说过了，这不是什么高科技，已经出来10几年了。小编在这再说一遍，制冷片确实不如压缩机，这就是个手工作品，各位就别和空调比了。散热器上涂好硅脂，把制冷片压上去，制冷片的两端安装塑料片固定，在塑料片上涂好胶水，找一个导冷块压到制冷片的制冷面上，就这样，空调的制冷模块就做好了。把导冷块那一面装到 PVC 管子里。找一个12伏的散热风扇，把4个角锯掉，正好可以安装到 PVC 管子里。安装好之后就是连接电线了，步骤很简单，要注意，整台小空调的供电电压是12伏。插好电源，风扇开始运转。之前小编测的出风口的温度是12度左右，而尾部散热器的温度是26度左右。事实说话，用它来制冷面积不大的小屋子，还是十分给力的。在小编眼中，这台自制的小空调虽然说不如真正的空调给力，但它的成本极低，一台真空调能做10几台手工小空调，给小屋子制冷，效率还是不错的。除此之外，半导体制冷片还可以用来制作小冰箱，冷藏和冰镇没有任何问题。